这天天都打针，哎呀，怎么不好也说不好，反正每一回我回来都是他要打针。这到底是啥怪病呢？带着疑惑呀，阿福开始了一段曲折的自我拯救之旅。联想到他身上的怪味儿啊，家里人觉得这怪病恐怕跟他那可怕的烟瘾有关。为啥这么说呀？原来这阿福啊是个老烟枪了，一天就能抽3盒烟。没准儿还真就是烟闹的。家里人呢连说带劝，哎，阿福这烟倒真的戒了，人家不抽了。可这病啊没见好，那股子怪味儿是越发的严重了。另外啊还添了个毛病，牙疼，疼得不行了。阿福把心一横，拔牙。哎，你还别说，拔了一颗牙，这阿福还真觉得轻松了不少。可没几天又完了。照疼不误，那怎么办呢？再拔。几番较量下来，这病痛多点开花呀，阿福已经到了全线崩溃的境地了。他是再也扛不住了，一个劲儿的嚷嚷：“赶紧，赶紧上大医院！”不由分说，媳妇赶紧带着阿福来到了豫西最好的一家医院，这全身上下的赶紧的好好看看呐，看看。到那个医生，但是那里谈到了某的脖子桥，你某处这里就是谈上了这里的。我带石头检查的时候，就觉得那个地方很硬。后脑勺附近，咽部的上方，有东西，还挺硬，似乎散发着铁锈的臭味儿。难道这就是一系列怪病的根源吗？这个藏在阿福脑袋里的东西，究竟是什么呢？大夫建议阿福去拍 X 光片，咱们长话短说吧。结果很快出来了，大夫这么一看，一脸的惊讶呀。我说：“老弟啊，你这脑袋里这是长了个啥呀？怎么了？”只见阿福这个 X 光片上啊，从右腮到颅骨的左下方，分布着一个长长的影子。哎，您觉得这是个啥呀？啊，你看又细又长，一头带尖儿，上面还有好些个洞洞。凡是在 X 光上这样成像的，一般可都是金属啊。联想到阿福口腔里那股子难闻的铁锈味儿，难道他脑袋里长了一个啊？大夫不敢多想了，赶紧拨开阿福的嘴啊，往里这么一摸。我是戴一个手套，在扁桃体背后，其实已经摸到那个金属的东西了。什么呀？真有一个细长的金属物贯穿了阿福的脑袋，没搞错吧？啊！而且从形状上看，这还不是普通的金属物啊，怎么越看越像是一把凶器呢？X 光片一看就是刀，肯定是刀。但是病人不知道头里面有刀，这是我们感到很吃惊的地方。一把刀藏在了脑袋里，致命的凶器，致命的部位，人居然还活着，而且对那把刀是茫然不知。看外表吧，阿福没有任何伤口，哎，这就更奇怪了。他那把刀总不会是自己长出来的吧？啊？这不是天方夜谭，也不是科幻小说啊。如此离奇的怪事，这到底该怎么解释呢？